老伯伯好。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摩诃萨。感恩南无大慈大悲的师父，我罪业障自己背。我是1954年马。1954年属什么？属马的。属马。啊。哎呀，老伯伯是个大好人呐、啊。人好得不得了，一辈子几乎没做过什么坏事。老伯伯，你很正直啊，啊，老伯伯，我讲一句话好吧，你不要不开心哦，啊，你跟天界啊，跟那个斗战胜佛有缘分。你们看看，仔细看看他像不像？老伯伯，你的精神很好，你学过拳，啊，对不对呀、啊？对。老伯伯，你现在要我看什么？你讲吧。现在鼻炎和淋巴炎。要你看身体是不是啊？对。我从上面看下来，脑子还蛮有用，记忆力差一点。眼睛很好，鼻子还可以，喉咙这里不行，咽喉啊。哦，你这里动过手术嘞？对。鼓掌。嗯。再看下来，心脏一点点问题，肠胃不好，你的肝要当心。年轻的时候喝过酒，不喝酒的。没喝酒，喝了一点点有没有啊？啊，对。再看下去，老伯伯前列腺有点问题，小便。嗯，对。还不错。脚还是挺硬朗的，但是关节不好，对不对？老伯伯，你现在几岁啊？63岁。63啊？对。你看看63怎么看着这么老的啦？63，我看看你还能活多少年啊？老伯伯，你现在记住我一句话，如果你再为一个家里的亲人操劳的话，放不下的话，那你命会减掉很多，听得懂吗？听懂了。你现在为这个人求得太厉害了，我讲话你听懂了吗？听懂了。你应该至少可以活到83。谢谢你呀、啊、我告诉你老伯伯，你牙齿没几个坏的，换了几个基本牙齿都还可以的，我说对不对啊？对。你现在不要再为家里有一个孩子你是欠他的，你担心太多，我说的对不对啊？对。老伯伯，你拜过那个斗战胜佛吗？孙悟空吗？现在我又发财。你做梦做到过他吗？对。现在知道了吗？大家都是有缘分来的，所以不要不相信自己的缘分。老伯伯，我告诉你，你好好的活着，他会帮助你，好吧？你担心的那个，你好好念经就好了。就是我想问你一下，你学心灵法门有几年了？将近5年了。5年了？啊，5年了。吃全素了没有啊？吃全素了。嗯，很好。嗯，我看看啊，我看看你师父对你的评价啊。不是我，他的师父是谁你们知道。好，他说你很好。嗯。老伯伯，你告诉大家，你这辈子没害过人，你告诉大家是不是？是。
现在记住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们一定要记住，你害人一定会有报应，你不害人一定会有善报。所以老伯伯，你好好念经。你还有什么问题要问我吗？下次不得要肺癌。什么？肺癌。师父他得了肺癌。肺癌是吧？啊。我看看他的肺啊。啊，右面。对。这个地方。对。你是个好人，帮你加持一下，把它弄掉。感恩。眼睛闭起来，好吗？好，热不热啊？热了，热了。舒服不舒服啊？舒服。你过两个礼拜再去抽查一次指标，看看下来不下来，看看癌症还有没有嘞。嗯。好不好啊，老伯伯？好的，好的。记住一句话，你吃一些牛黄和清热消毒的中药。包括六阴丸、片仔癀，还有啊牛黄，老伯伯听得懂吗？听懂了。好吧，不要吃火锅，不要吃热性的东西。嗯，好吧。好，我告诉你，两个礼拜听你的好消息。嗯，谢谢。好啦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啊，祝你长寿啊，谢谢师父。哎。